迪丽热巴，你是我的荣耀剧中穿搭 look， 我拿捏了。由杨洋和迪丽热巴主演的《你是我的荣耀》终于开播了。剧中由迪丽热巴饰演的乔晶晶私服都好好看。今天给大家整理了几套乔晶晶穿搭，给大家解解馋。赶着七月的尾巴，《你是我的荣耀》开播了。开播后，这部剧也没有令观众失望，剧情节奏明快，对原著还原度极高。男女主从重逢到慢慢靠近，两个人都不卑不亢，不急不缓，真正做到了甜而不腻。在工业糖精日益泛滥的当下，这部剧真正称得上是偶像剧中的一股清流。而且杨洋和迪丽热巴的颜值也都非常高，这也是偶像剧成功的关键之一。在保证了剧集的制作质量和剧本的精彩度之后，越高的颜值提供给观众的观赏性就越高。除了演技在线，《你是我的荣耀》中的荣耀夫妇满足颜控的所有幻想，两个人都是行走的衣架子，戴上眼镜穿上单位制服的于途和双十一晚会身穿闪耀礼服唱歌的乔晶晶，颜值 top， 两个人性格也是绝配。剧中出现的时尚品牌 C by Chloe COS LOEWE Wildone TB Elmi Ralph LaurenIMMI Mingma Stuart Weitzman ADER Air Alexander Wang Akon Studios Lanvin 13DMARCO 好啦，以上是我给大家整理的乔晶晶同款穿搭，想要和热巴一样可可爱爱，就赶紧追起来吧。